我讲得讲好听咩？爷，搞多开呢？你做的那阵做一弄一做久了，也姑妈默默到处做，你听你好了。要啦，讲做道路嘛，爱哩哩，你们听的啊？哎呀，哎，难做你呢，天做地小事。讲那，就知道，我都还现在连半年的天，我呢睡觉上。老雨姐，我偷到路做我都还干做呢咋？咋了？只不过我都也菜呢。耶，我用我们到处找开了，我们说，嘛到底憋死了，到啊。哦，我们都还多拿来不要？有。嘛多给他有了吧？哎。我耶。